打開地圖，把視線移到台灣東部外海，日本最西端的與那國島，距離台灣只有110公里。這是什麼概念？台北到台中直線大約130公里，也就是說，這座日本島嶼離台灣比台北離台中還近。天氣好的日子，站在與那國島最西端的西岐，肉眼就能看到台灣中央山脈的稜線。島上收音機一轉，台灣的廣播電台清清楚楚。往回看，這座島距離東京超過2000公里，距離沖繩本島的那霸也有大約500公里。一座人口約1700人的小島，離自己的首都很遠，離別人的戰場很近。這座島跟台灣的緣分也不淺，與那國廳和花蓮市早在1982年就締結姊妹市，漁民世代在同一片海域討生活。9部2港的防波堤外，往西望過去就是台灣。承平時期，這110公里是交流的距離，一旦有事，這110公里就是炮彈與雷達波的距離。同一張地圖，2種讀法，這就是與那國島的宿命。把尺度再拉開一點，石垣島到台灣約270公里，到尖閣諸島約170公里，沖繩本島到台灣約630公里。宮古、石垣、與那國，整個仙島群島像一排踏腳石，沿着台灣東北方向一路撲過去。而與那國島是最貼近戰場的那一塊。對東京來說，這裡是遙遠的國境之西；對台海戰場來說，這裡就在門口。而在沖繩本島與宮古島之間，隔着寬約250公里的宮古海峽，這是國際法上的公海水道，也是中國海軍航母編隊進出西太平洋最常走的大門。遼寧艦一次又一次從這裡穿過，每一次日本的護衛艦與巡邏機都跟在後面拍照存證。也就是說，就算台海無事，這片海域本來就是大國海軍天天照面的走廊。所以台海一旦開打，日本會不會來？這個問題，很多人從一開始就問錯了方向。真正的問題不是來不來，是來得及，來不及。因為戰場不會等日本走完法律程序，飛彈也不會繞過這110公里。今天我們把這筆賬攤開來算，日本的法律開關怎麼設計？仙島群島這10年擺進了多少部隊與飛彈？美日同盟怎麼把日本捲上棋盤？東京的政治又怎麼踩剎車？算到最後你會發現，來不及這3個字說的不是自衛隊的航速，而是2件更殘酷的事：12萬人的撤離和所有必須在第一發飛彈落地之前完成的預置。先看法律開關，日本不是想出兵就能出兵的國家。憲法第9條放棄戰爭手段，戰後歷代政府堅持專守防衛，不主動打出去，只在挨打時防衛。轉折發生在2014年7月，安倍內閣通過決議解禁集體自衛權。2015年9月，安保法制在國會通過，隔年3月施行。這部法在當年吵到什麼程度？國會外連日爆發大規模抗議，憲法學者聯署反對，執政黨硬是在深夜表決過關。10年過去，爭議沒有消失，但法律已經生效。從此，日本的動武邏輯變成3段式開關，3種事態，3道門檻，一道比一道高。所謂事態，就是政府對眼前局勢貼上的法律標籤，貼哪一張標籤，決定自衛隊能做到哪一步。第一道，重要影響事態，只對日本的和平與安全有重要影響的事態，門檻最低，自衛隊能做的也最有限，對美軍等外國部隊提供後方支援、補給、運輸、加油、醫療，樣樣都行，就是不能開火。它的前身是1999年的周邊事態法，當年還有地理上的默契。2015年修法把周邊2個字拿掉，從此不設地理界限，台海周邊理論上完全適用。第二道，存立危機事態，指與日本關係密切的他國遭到武力攻擊，因此威脅到日本的存立、國民的生命、自由與追求幸福的權利有被根本剝奪的明白危險。同時要滿足3個要件：存立受威脅，沒有其他適當手段，武力行使限於必要最小限度。3個要件都成立，日本就可以行使集體自衛權，自衛隊可以動武。這是2015年修法最大的突破。戰後第一次，日本可以在本土沒有挨打的情況下參戰。當年國會答辯裡舉的典型例子是中東航道被水雷封鎖時的掃雷。10年之後，所有人討論的例子都換成了台海。第3道，
武力攻擊事態，日本本土遭到武力攻擊，或者攻擊的明白危險迫在眉睫，防衛出動，全面應戰，這是最高檔位。用台海的語境把3道門檻翻譯一遍：美軍馳援台海，日本在後方補油運彈是第1道；美軍艦隊挨打，日本研判危及自身存立而參戰是第2道；飛彈落在日本領土上是第3道。每往上跳一檔，自衛隊能做的事就多一級，日本承受的風險也高一級。3道門檻，每一道都需要內閣會議認定，原則上還要國會事前承認，緊急時可以事後追認。條文寫得很精密，但精密的另一面就是慢。情報研判，內閣拍板，國會辯論，每一步都是時間。而戰場上，時間用分鐘計算。還有一個數字值得記住：0。安保法制施行至今，存立危機事態一次都沒有被認定過。自衛隊創建70多年，防衛出動的命令一次都沒有下達過。這套開關從來沒有真正按下去過。第一次按下去會發生什麼？沒有人有經驗。這個開關有多敏感？2025年11月7日給了示範。首相高市早苗在眾議院預算委員會答詢時表示，台海若出現動用軍艦伴隨武力行使的狀況，怎麼想都可能構成存立危機事態。這是歷代日本政府第一次在國會把台灣有事與存立危機事態直接掛鈎。過去的標準答案一律是依個別具體狀況綜合判斷，不預先表態。北京的反應排山倒海，外交部召見日本大使抗議，呼籲公民暫緩赴日旅遊。日本水產品進口再度受阻，中日關係一路降到冰點。一句答詢換來一場外交風暴。法律開關就放在那裡，但每碰一下，整個東亞都會震動。這件事還暴露了一個時間問題，法律標籤是要在戰時貼上去的，而光是承平時期在國會提一句，政治風暴就已經這麼大。真到臨頭，內閣要在幾天之內頂着更大的壓力做出認定，難度可想而知。其實在開打之前，灰色地帶的消耗早就開始了。中國海警船一年有超過300天出現在尖閣諸島周邊海域，海上保安廳的巡視船天天對峙，天上也一樣。航空自衛隊近年每年緊急升空大約700次攔截逼近的外國軍機，其中大半發生在西南方向。那霸基地的戰鬥機飛行員是全日本最忙的一群人，這種不開火的壓力恰恰卡在3種事態都夠不住的縫隙裡，這也是日本法治最尷尬的地方。開關設計得再精密，對方可以選擇永遠不去按它，用日復一日的消耗慢慢磨掉你的警覺、你的預算、你的判斷力。等真正的攻擊來臨時，第一個問題往往是，這次是演習還是開戰？再把賬往硬體上算，過去10年，西南諸島出現了2戰結束以來最大規模的軍事變化。2016年3月，與那國島陸上自衛隊沿岸監視隊約160人進駐。這座小島第一次有了部隊，雷達開始24小時盯着台灣方向的海空域。後來，電子戰部隊跟着進駐，駐屯地規模擴充到約210人。對一座1700人的島來說，等於每8個居民旁邊就站着1名自衛隊員。部隊家眷遷入，甚至撐住了島上的人口與小學。2019年3月，奄美大島與宮古島相繼開設駐屯地，地對艦與地對空飛彈部隊接着到位。2023年3月，石垣駐屯地開設，約570人，配備12式地對艦誘導彈與03式中程地對空飛彈。至此，宮古、石垣與那國、仙島群島的3個支點全部落子，3座駐屯地的兵力加起來大約1600人，數字不大，但性質變了。這裡從雷達看得到，部隊到不了的空白變成飛彈打得到，指揮接得上的陣地。飛彈的賬這樣算，12式地對艦誘導彈射程約200公里，從宮古島與石垣島的陣地出發，足以覆蓋宮古海峽這條中國海軍進出西太平洋的主要通道。能力向上型正在開發部署，計劃把射程延伸到約1000公里，那是日本反擊能力構想的核心。與那國島這一端，2026年2月，防衛大臣小泉進次郎表明，預定2030年度在島上配備03式中程地對空飛彈部隊，負責攔截來襲的軍機與飛彈。這不是紙上計劃。2023年北韓預告發射衛星時，PAC-3防空飛彈部隊就臨時展開到石垣與
與那國先島的跑道與港口早就開始演練接收部隊。沖繩本島的第15旅團也在升格為師團的改編路上，錢也到位了。2022年12月，日本一口氣通過安保3文件，寫進反擊能力，定下5年防衛預算總額約43兆日元，目標在2027年度把防衛相關經費推向 GDP 2% 的水準。這是戰後日本防衛政策幾十年來最大的一次轉彎。10年前，這條島鏈幾乎是軍事空白，現在它是一道正在加高的飛彈牆。但請注意這道牆的性質，這些飛彈是巨指，不是馳援，它們鎖定的是宮古海峽、仙島周邊的海空域，不是台灣本島。日本把牆蓋在自家門口，這是防衛，也是地理的宿命，因為它的門口就是戰場的邊上，牆蓋得再高，也回答不了那個問題。牆外開打的時候，牆內的人要不要出去？出得去，出不去。接着是聯動器，美日同盟。美日安保條約第5條，美國承諾防衛日本施政之下的領域。第6條，美軍可以使用日本的基地，維持遠東的和平與安全。駐日美軍約5萬人，約一半集中在沖繩。嘉手納是遠東規模最大的美國空軍基地。條約裡還有一個叫事前協議的機制，美軍要從日本基地發起作戰行動，理論上要先跟日本商量，但從1960年條約改定至今，這個機制一次都沒有被正式啟動過。這裡還有一層很多人沒算清的結構，美國對台灣沒有防衛條約，只有國內法性質的台灣關係法，出不出兵是總統與國會的政治決斷，這叫戰略模糊。美國對日本有安保條約第5條的明文義務，把2條線疊起來看就有意思了。美國若決定不介入台海，日本更不可能單獨介入，仙島的飛彈牆就純粹是守門。美國若決定介入，出發點大概率是日本的基地，日本就被同盟結構推到火線邊上。日本的選擇空間其實比很多人想象的小得多。接下來是推演，我們把話說在前面，這是推演，不是預演。台海若開打，美軍若介入，戰機從嘉手納起飛，軍艦從橫須賀、佐世保出港，日本列島就是美軍的出發陣地。這時，日本幾乎不可能置身事外。第一種情境，美軍行動，日本提供後方支援，那是重要影響事態。第二種，美軍艦隊在日本周邊海域被攻擊，日本研判存力受威脅，開關跳到存力危機事態。第三種，對手直接打擊在日美軍基地，嘉手納也好，岩國也好，那就是攻擊日本領土，開關直接跳到最高檔，武力攻擊事態。換句話說，日本可以選擇不參戰，但戰爭未必放過日本。美軍自己也在往前壓。2023年11月，駐沖繩的第12海兵團改編為第12海兵沿岸團，專門設計成在島鏈之間分散、機動、獵殺水面艦艇的部隊。2025年3月，自衛隊成立常設的統合作戰司令部，陸海空一元指揮。美方也駐守改編駐日美軍司令部，強化與自衛隊的即時協同。美日每2年舉行一次的大型聯合實動演習，動員數萬人。演習的想定場景一路推進到仙島群島與周邊海空域，同盟的邏輯環環相扣。美軍要用日本的基地，日本要靠美國的延伸下阻，誰也退不出這盤棋。2021年12月，前首相安倍晉三說得更直白，台灣有事就是日本有事，也就是日美同盟有事。這句話當年是政治宣誓，如今一步步變成部署現實。但法律與硬體之外，還有最難算的變數，政治。存力危機事態的認定，說到底是政治判斷，內閣要扛責任，國會要表決。而日本輿論對參戰2個字極度敏感，民調上支持強化防衛的多數和反對捲入他國戰爭的多數長期同時存在，這不矛盾，這就是日本。錢的問題同樣沒有解決，43兆日元的防衛預算，裁員要靠增稅補。增稅方案在國會吵了一輪又一輪，憲法第9條要不要把自衛隊明文寫進去？修憲議題喊了幾十年，至今沒有走到公投那一步。硬體可以用預算堆出來，共識堆不出来。沖繩的賬更複雜，全日本的美軍專用設施，大約70%面積集中在沖繩，基地負擔的怨氣累積了幾十年。縣政府與中央長期對立，與那國島自己就投過票。2015年2月，
為了自衛隊要不要進駐，全島居民投票，632票贊成，445票反對。一座1700人的島，意見列成兩半。石原的駐屯地同樣是在抗議聲中開設的，要這些島當防波堤。島上的人自己怎麼想，東京不能假裝沒聽見。東京的政局也在動。2025年10月，公民黨結束與自民黨長達26年的連立，執政組合重組，安全政策的油門與剎車都換了人才。對外，中國常年是日本最大的貿易夥伴之一，觀光、水產、供應鏈每一條都是北京可以反向施壓的槓桿。高市達詢之後的連串反制就是預演。一句話總結，開關就在那裡，但按開關的那只手承受着四面八方的力量，會抖。現在回到標題，來不及。這3個字有3層賬要算。第一層，撤僑。台灣有大約2萬名日本僑民，承平時期，台日之間每天有幾十班定期航班，單程3個多小時，賬面上幾天就能運完。但情勢一旦升高，順序是反過來的，航空公司最先停飛，保險公司最先拒保，民航運力在你最需要它的時候最先消失。日本政府要把人接回來，靠的是搶時間的包機與船舶，而民航機要起降，機場必須還在運作，船要靠港，航道必須還沒被封鎖。翻譯成白話，撤僑必須在開打之前完成，開打之後那就不叫撤僑，叫敵後救援。烏克蘭戰爭給過所有國家一次教訓，使館撤離，僑民疏散，全都搶在開戰前幾周完成，慢一步的人只能自己往邊境走。日本自己也有盡力。2023年蘇丹內戰，日本派自衛隊運輸機撤僑，撤出的人數不過幾十人，就已經動員到政府最高層，協調了好幾個國家。2萬人的規模是完全不同量級的行動，而台海的情境裡，能借用的第三國通道比蘇丹少得多。第二層，島民撤離，這是最硬的一筆賬。2025年3月27日，日本政府公布初期撤離計劃，數字攤開來看，仙島群島5個市町村，居民約11萬人，加上觀光客約1萬人，總計約12萬人。用6天時間，海運加空運並行，每天輸送約2萬人，撤往九州與山口共8個縣，32個市町，預計暫住1個月左右。與那國町約1700人，安排落腳佐賀縣，光是福岡縣就要接收約47000人，山口縣接收石原的約13000人，熊本縣接收宮古島與多良間的約13000人，鹿兒島、大分、宮崎、長崎一線一線分下去。運輸工具是民航機加渡輪，必要時海上保安廳與自衛隊的船艦投入支援。這不只是紙上文章。2024年起，中央政府與沖繩縣已經開始舉行撤離的圖上演練，把誰負責點名，誰負責調船，誰負責安置，一格一格推過。賬面算得很整齊，但每個環節都吃緊。與那國機場的跑道2000公尺，石原、宮古的機場也是2000公尺，能起降的民航機班次有限。石原往返與那國的渡輪，平時每周只有2班，單程要4個多小時。要在6天內運走12萬人，等於把整個仙島的海空運能催到極限，還要天候配合，海象配合。而整份計劃有一個沒有明寫的前提，天上沒有飛彈，海上沒有封鎖，渡輪不會在戰火中開，客機不會在防空警報中飛。110公里的距離，對彈道飛彈來說是幾分鐘的事。還有一個更少人追問的空白，計劃只寫到暫住約1個月。1個月之後，12萬人的生計、學校、醫療，紙上還沒有答案。島民在說明會上問的問題更具體，家裡養的牛怎麼辦？田裡的作物誰來收？寵物能不能上船？與那國有馬，石原有牛，畜牧是這些島的生計，而撤離計劃的表格裡沒有留給牲口的欄位。另外還要看清楚這份計劃的邊界，他撤的是仙島12萬人，沖繩本島的100多萬人不在名單上，因為那個規模用任何運力都搬不動。本島想定的是就地避難，換句話說，能撤的只有離戰場最近的這一圈，而且必須趁早，所以6天的撤離必須在開戰之前啟動。問題來了，誰敢在開戰前拍板，下令撤離12萬人，
等於向全世界宣告，日本判斷戰爭要來了。金融市場會反應，外交會地震。如果最後戰爭沒有來，政治責任誰扛？如果等到確定要打才下令，時間又不夠，這個決斷比軍事決斷更難。來不及3個字，第一個卡住的就是這裡。第三層，預制。來得及的唯一方法是在和平時期就把東西擺好。日本正在做，先導各市町村開始興建可供長期滯留的地下避難設施，設計目標是讓來不及撤離的居民在裡面撐上大約2個星期。彈藥庫、油料設施沿着島鏈擴建。2024年起，政府把部分民用機場與港口指定為特定利用設施，平時就整備跑道與碼頭，讓自衛隊與海上保安廳用得順手。宮古島旁的下地島機場有一條3000公尺跑道，本來是民航機師的訓練場，在各種兵棋推演裡，它一再被點名為關鍵設施。與那國廳自己也向中央提出把機場跑道延長的要求，理由說得非常直白，跑道越長，能落地的飛機越大，撤離的時候能一次接走的人就越多。跑道加長，碼頭加深，彈藥前置，這些不起眼的工程全都在跟同一個對手賽跑。時間為什麼預制這麼要命？因為戰時的運補幾乎不可能，從沖繩本島到仙島，海運要橫越幾百公里可能被封鎖的海域，空運要穿過可能被防空飛彈覆蓋的空域。開戰之後才想到要運彈藥、運糧食、運發電機，那些船和飛機大概率到不了。島上有什麼，戰時就只有什麼。通訊也是同一個道理，離島的網絡與電話仰賴海底電纜，電纜一斷，衛星備援能撐多少頻寬，撐多久，都是必須在成平時期就打好的考題。最後把3條時間線疊在一起，你就懂什麼叫來不及。第一條，撤僑，從決斷到把約2萬人從台灣接回來，順利也要以周為單位。第二條，島民撤離，計劃寫6天，加上決斷與集結，實際窗口只會更長。第三條，法律程序，情報研判，內閣認定，國會承認，又是好幾天。3條線全部要塞進開戰前那個誰也不知道有多寬的預警窗口裡，而對手完全可以選擇不給你窗口。這是推演，不是預演，但推演的結論很一致。每一次兵棋推到最後，卡住日本的都不是飛彈數量，是時間表。把仗收攏，110公里是與那國島到台灣的距離，也是日本與台海戰場的距離。3種事態是法律開關，重要影響事態管後勤，存立危機。事態管集體自衛權，武力攻擊事態管本土防衛。每一道都要內閣拍板，國會點頭，每一步都是時間。仙島群島10年之間，從軍事空白變成飛彈牆，160人、570人、43兆日元，數字一路堆上去。美日同盟把日本的機場與港口變成同一張棋盤，政治讓按開關的那只手發抖。而那份12萬人、6天、32個視聽的撤離計劃，把最殘酷的事實白紙黑字寫了出來。日本要不要出手是一回事，能不能來得及把人送走，把東西擺好是另一回事。台海若開打，日本自衛隊不是不來，他已經在那裡了，就在110公里外，雷達開築，飛彈上架。真正可能來不及的是撤僑的班機，是島民的渡輪，是內閣的認定與國會的表決，是所有必須趕在第一發飛彈落地之前完成的事。與那國的漁民出海，天氣好的時候還是看得到台灣的山，那道稜線幾百年來都在那裡，只是現在島的這一頭多了雷達與飛彈，海的那一頭壓着整個西太平洋的變局。戰場不等人，110公里太近了。